一个人的性格特征越是明显，这个人被人赏识的可能性也就会越大。但是同理，这个人的性格特征越是明显，被人嫉妒和仇恨的概率也就会增加。毕竟人们还是不太喜欢这种性格过于明显的人。北宋的名将寇准就是这样的一个人，他的成功可以说是因为其个性鲜明的性格，但是最后的失败与悲惨的结局也同样是因为自己鲜明的个性导致的。寇准虽然是个好官，但他做人太过正直，原本可以善始善终，却因为得罪了太多人，结果落得个被贬之后客死他乡的下场。那么寇准究竟有多正直呢？他的结局究竟如何呢？大家好，这里是白话文史，本期视频我们一起来看看一代名将寇准有着怎样的悲惨人生。如果喜欢，请您别忘了订阅，谢谢。寇准可不是什么大器晚成的角色，他出生于书香门第，从小就在家人的影响下对文学有一定研究，在自己年仅八岁的时候就能写出脍炙人口的诗篇，连自己都引以为傲。正因为从小就十分自信，所以寇准养成了一种接近自负的个性，对待人或者事情都给人一种自信心满满但是又唯我独尊的感觉。寇准从小就优秀的气质对寇准一生的影响是很大的，这种自信以及接近自负在寇准后来的人生中起着决定性作用。他20岁那年便已经考中进士，在20岁以前的诗集作品当中，寇准都会专门备注上自己的年龄，比如8岁所作或者10岁所作，这样鲜明的个性无不在说明自己的才华横溢以及与众不同。确实如此，寇准有这样的资本。在考中进士那年，宋太宗原本只喜欢比较年迈稳重一些的人，可是寇准是一个例外，因为其刚正不阿，在别人问他为何不谎报自己年龄让宋太宗任用的时候，寇准回答，准方进取可欺君也。因为这些优秀的品质最终被宋太宗破格录用，任命其为大理评事。与寇准一起被任用的还有李沆、向敏中以及王旦等人，这些在北宋历史上都是比较出名的人物，足以见得当时的寇准年纪轻轻就已经表现出来让人无法抵挡的能力。步入仕途之后，寇准越来越表现出一种自信的感觉，他给自己定了一个小目标，那就是要成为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宰相。他在朝廷工作了9年，自己的地位不断提升，胆子也跟着地位的提升不断加大，终于发生了一件足以载入史册的大事情。有一次寇准去找宋太宗觐见，一开口就滔滔不绝，宋太宗实在有些听不下去了，起身打算离开，谁曾想寇准居然紧随宋太宗身后，一把拉住宋太宗的衣角，然后将宋太宗按在座位上继续听自己把话讲完。如此大胆的行为也只有寇准能够做出来。可是很奇怪的是，宋太宗居然没有因此杀了寇准，反而觉得寇准为人直接，恰似自己的魏征一样，因此不仅没有收拾寇准，反而重用了寇准，让寇准在历史上能够继续留名。经过这次事件之后，宋太宗觉得寇准可以委以重任，就升他进入枢密院，让其在枢密院继续施展自己的抱负。结果寇准到枢密院不久，便和知院因为意见不合发生分歧，两人互不妥协，最后闹到宋太宗那里，两人还在吵架。宋太宗对此事确实有些生气，就把寇准贬官了。虽然给寇准贬官了，但是宋太宗始终还是比较欣赏寇准的。等到自己心情平复之后，宋太宗又把寇准叫回来，继续给自己办事。后来在寇准的建议与支持下，就连立太子这种大事情，宋太宗都听取了寇准的建议，最终立赵桓为太子，也就是后来的宋真宗。宋真宗因为寇准当时坚持要宋太宗立自己为太子，所以在登基之后对寇准委以重任。宋真宗继位，立刻就任命寇准为宰相，寇准终于也算是实现了自己的小目标，成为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人了。可是也许是寇准自信过了头，他虽然已经成为宰相，但是还想连皇帝也左右一下，因此就发生了让寇准足以千古留名的大事情。当时的宋朝重文抑武，所以很多人都是一旦遇到危险就喜欢主张以和平方式解决问题，换言之就类似于后来南宋与金国之间的那种和平解决问题，给别人送钱送地盘，以求得到暂时的安稳。当时宋真宗遇到辽国的侵扰，在很多大臣的建议下也打算主张和平并且迁都，
可是寇准坚决不同意这样的行为，他觉得应该主战而不是逃离。于是在宋真宗不愿意的情况下，寇准直接把宋真宗绑架到潭州前线，最终在宋真宗亲自到场的震慑下取得了澶渊之役的胜利。寇准到此刻为止已经是人生的最高光时刻了。就因为这样的一个举动，在几千年的历史上，寇准都留下了大忠大义的美名。可是这一件事也从侧面促使寇准变得更加自负，引起朝中大臣的不满，以至于最后寇准倒台的时候都没有人愿意为他说一句话。寇准一生的功名最后就毁在了自己的手上，因为自负。所以寇准总觉得不需要担心什么，甚至连自己看人的眼光他也是足够自信的，结果就看错了一个人，这个人就是丁谓。当初寇准向李沆推荐丁谓的时候，李沆就劝诫寇准，此人不可重用，乃小人之心也，要是不听劝，以后你自会后悔。寇准足够自信，觉得李沆就是在开玩笑，没有在意。结果当寇准一步一步把丁谓推上去之后，丁谓却开始报复起来寇准。有人说丁谓报复寇准是有原因的，其中的主要原因是因为寇准曾经两次当着很多大臣的面侮辱过丁谓，因此丁谓怀恨在心，最后才报复寇准。最终寇准在多人的弹劾下被贬官。后来丁谓想要扳倒李迪，可是觉得自己资历较浅，就想起寇准，于是继续推荐寇准回来任宰相。寇准虽然回来了，但是对丁谓的行为非常看不惯。有一次众人在一起吃饭，寇准的胡须上沾了一点东西，丁谓就上前主动为他拭去，结果寇准却讽刺丁谓，参政国之大臣乃为长官拂须也。这句话让丁谓十分生气，后来就处处针对寇准。没有多久，寇准就再次被贬官，最后被贬到雷州。这里环境比较恶劣，临别之时整个朝廷没有一人去送一下寇准，足以见得其在朝廷中已经得罪太多人，就像清朝时期的曾国藩一样，最开始在官场太过于正直，得罪了很多人。寇准以前习惯了大手大脚的生活，到了雷州之后确实过得比较凄凉，但是在凄凉之中，上天还是给了寇准最后的一丝慰藉，那就是他一手提携的丁谓也被贬官到了崖州，距离寇准不远。寇准派人去给丁谓送了一只蒸羊，作为自己最后跟丁谓说的话。当丁谓请求和寇准见一面的时候，寇准却怎么也不同意。也许被自己信任的人出卖和伤害的感觉，只有经历过的人才明白。好在寇准最后也看到了丁谓的悲剧，要不然想必会死不瞑目。寇准在雷州一直到死都没有再得到重用，临死之前寇准已经身无分文，他的老婆运送他的尸体回去下葬，结果到了洛阳就没有盘缠了，就把他葬在了洛阳。一直到十几年后，宋仁宗才被寇准的功劳所感动，命人去把寇准灵柩葬在华州下邺。寇准的一生充满传奇色彩，可以说他的成功是因为自己鲜明的个性和刚正不阿的性格，但是他的失败同样也是因为自己的性格。不管怎么说，寇准为人们做过的那些事情，尤其是为了国家领土而奋斗的那些英雄事迹，足以载入史册，并且永垂不朽。